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神域解说，今天是出征，等朱欢来再出征吧。研究的话也没，等别人再来研究。哪里有？不是打，不是打我就好。只剩一点了。我也想知道这边。这么多路也不好走、只剩一点了。哎，是不是应该好像有俘虏？放箭放箭！报告。嘣！你们的，换我上阵了。在上面弄个投石台会更好，但是我想他不会应该那么疯直接过来打我吧。加油吧。嘿嘿，还真的过来直接打我。能够打1400吗？1200。
不可能的事情。这个牛妖，我真的很想宰了他，每一次都一直过来揍我。那边不会给他包奖吗？先去把那个人给拖过来再说吧。回血啊！不会吧，难道要把那个军师招过来？不会吧，终于来了。
8200，看看，还是四个人，那边不会去探索人才吗？还，哪里还有吗？诶，人好像有点多，应该可以。约着他来，哎，不是我这边哦。一回合加两点，要是能够再把那个弩术抓过来就好了。把这边修修补补吧，等后期后面发那边发育好了。
饺子。加油吧！这边钱好像不会少，跟别人比的话不会少很多。打一下他才300。再过来打我的话，我就要哭了。哎，对哦，我要保存一下。需要2000块。只剩一点了。还敢乱来吗？疼不疼？哎，还是有差异。